为什么老年人呢、产生肺炎的比例会比较高？那老年人为什么又要考虑打肺炎双球菌疫苗？最主要的理由是什么？我们正常的时候，我们不小心也是会吞口水到肺里面去啊，会啊，我们会啊，因为这两条路径是隔壁邻居啊，所以难保有时候啊，这个该吞到胃里面去的口水会跑到气管去啊，会稍微去呛到的意思。但是年轻的时候，你只要稍微有东西跑进去，它敏感性很强，它咳嗽的一个能力很强，就算有一点点，而且它的量不会很多的状况，就算有一点点跑进去啊，它也不会造成太大的影响。但是年龄越大的时候，口水越来越多，年龄大的人这个口水确实啊。这个想或者感触的事情也很多，所以口水也很多。这样的情形，它吞下去不小心呛到我们的一个气管的一个机会是比较大。那我们再加上我们反射的一个动作，在年龄大的时候，神经体系啊会比较迟钝一点，所以那个食物在这个地方经过的时候，我们会咽软骨必须要把前面这个地方气管这个地方盖住，它可能盖得不是很紧，于是口水就会从这个地方进去。那尤其是晚上。等等，那你晚上我们要发生那种反射性动作，要赶快给它咳出来，能力又比较差，那接着就吞进去，我们的免疫系统在年龄大的时候，它又变得比较这个抵抗力变差的一个状况的时候，它造成感染肺炎，这是肺泡里面都是充斥着这样感染的物质的机会就多，那于是产生肺炎并发症的这种症状的一个机会就会比较多。它其中非常常见的一个细菌呢，就是肺炎双球菌了。大概三分之一到四分之一左右的一个机会是这个肺炎双球菌所造成的。所以，如果老年人能打肺炎双球菌的疫苗的时候，它就有保护的作用。虽然有呛进去啊，但是因为我们抵抗力打疫苗的关系，它会提升啊。这样的话，就算这个细菌跑进来，也比较不容易造成后续严重肺炎的感染。所以年龄大的这个人啊，也要考虑到我们对于这些预防性措施的重要性，要有所警悟啊。